粉丝送给我的各种东西。门口那个扫大街的农民工兄弟跟我说，庆丰包子铺的花卷特好，说特值，我就去买了，这是半个花卷就那么大，而且特别的，特别的松，我就买了一大包，给了我妈一个。我妈说，这种松的花卷是最不好的，松的馒头也是最不好的，是用发酵粉蒸的。老太太就是不先进，现在与时俱进。你看我这一个手表顶两个手表，这哪儿不是发酵粉蒸的呢？只要是馒头就行。所以农民工的想法跟我妈的想法不一样。我给他买这个花卷还白买了。你看我这表哈，白针指的一个时区，一个时间，这个时间是北京时间；红的这个针指的时间是伦敦时间。一个人不能活在一个时间里边，必须活在两个时间里边。我这表呢叫 Zinn，是德国表，德国人遵守时间。这表的型号叫 U2，底下的小红字。这个表呢，泉水2000米，2000米，你没听错，是2000米。这表是德国制造。为怎么它能2000米呢？它用的这钢啊，是特别重的表啊。它用的钢是德国潜艇的钢，你知道这潜艇要进到水里边，要承受巨大的压力，那钢金属都会变形，嘎嘣嘎嘣响，所以这钢的密度特别大，密度大，强度就大。我们老说贵重贵重，中国人认为贵的东西都得是重的，我这表就特重，我以前两只胳膊一样粗，现在我的左胳膊都比右胳膊粗，为什么呢？就是因为这表太重了，我等于每天拿着一哑铃，我右手拿这个花卷，你看个儿挺大，就很轻。我妈的原理就是这种比重，就是当年那个叫什么，欧几米得还是阿基米德、厄基米德，就古希腊想判定那黄金是掺假没掺假一样，就把黄金扔在澡盆里，然后把自己再搁在澡盆里，所以我碰到任何东西是真是假的时候，我都把我和我的表放在澡盆里，看看它有多大的水，看看它含多大的水，我就知道我这傻逼脑袋进没进水，进没进水。Sin U2 潜水2000米，德国 U-boat 潜艇钢。